鱼缸里已经没有生命现象了。上次呢，咱们测试了鱼到底吃不吃涡虫，结果效果不是很理想。之后我又去网上查询了一下，往里边打二氧化碳好像也可以清除涡虫。这次呢，咱们就来测试一下，往鱼缸里打二氧化碳这个方法到底有没有效。首先，咱们先关掉这个水妖精过滤器，然后咱们再把打二氧化碳的装置安装上。然后再按照网上的说法，用保鲜膜把鱼缸顶部给封住。打开二氧化碳，咱们现在开始观察，好像还没有受到影响。过了12个小时啊，咱们可以看到这个涡虫还是特别的活跃。但是从我观察的视频来看，随着二氧化碳的增多，涡虫的活跃度在慢慢的降低。第18个小时的时候，涡虫已经不太爱动了。咱们可以看到涡虫的活跃程度明显的下降。在24小时的时候啊，开始出现涡虫的尸体，你们看到了没有？那个有一点发白的就是涡虫的尸体。跟之前对比的话，涡虫的数量已经减少了很多了。到了54个小时的时候啊，咱们可以看到只有少量的涡虫还在爬动。到了70个小时的时候啊，鱼缸里已经没有生命现象了，可能在角落里还有零星的涡虫还活着，但是大家可以看到，已经就是全部都是涡虫的尸体了，鱼缸里也没有涡虫攀爬的迹象。从结果来看，这个方法是有效的。不过有哪一种生物能够顶得住连续70个小时打二氧化碳呢？我想应该是没有的。所以啊，在使用这个方法的时候啊，请慎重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用，请点赞订阅。咱们下次再见。